像是话在心里的一句话，说出口却会有些害羞尴尬，眼神在交汇的一刹那，就已经把我出卖啦。低着头看着手中的公交卡，其实心思早就不知道在哪，想要靠近却又有些害怕，害怕看上去太傻。他到底怎么办？在天上的那列车就要出发，悄悄